不要分蓝绿，也能够到南部的县市去观光。请问两位首长对这个部分有没有什么你们的其他看法？谢谢。因为台湾的情况就证明了，这个所谓的陆客来台湾旅游没有办法分蓝绿跟县市哈，因为我目前看到的他们规划的行程是有包括住宿台中，还有去逢甲夜市，啊，那代表说也是台湾，你说中央地方政府哈，其民主政治啦哈，是谁会执政也是民意决定的。那我也特别举一个例子，像这个南投啊，有这个日月潭，啊，很多陆客喜欢去。可是南投，日月潭所在的地方就是鱼池乡，是民进党籍的这个乡长，所以这个我觉得去解释这个说是蓝绿啊，事实上，人民是支持蓝的、支持绿的都有，所以我觉得这个。这个说法本身就不太符合现实啦。那另外，我觉得观光旅游是一件令人很愉悦的事情。那中国也有一些旅客到台湾来，回去之后撰文说台湾最美丽的风景是人，代表台湾人很有人情味。这人情味也不会分蓝绿跟县市啦哈。所以让这些观光客其实应该是轻松一点。不要有压力，好像到哪里去会踩到地雷，好政治上不正确，事实上也不太可能。那如果强迫要去这样做，也可能引发这个反作用。所以我是觉得，其实把观光当作一个人民的一个自由的一个就是交流，那用这样来积累两岸双方更多的认识。我觉得未来的很多争议才可以迎刃而解，所以我自己，我想很欢迎陆客来到台中，我相信我们在办台湾灯会在旅年的时候，或我们办世界花博在台中我们也一样不分国界不分这一个地区不分对象都欢迎。第一件快快乐乐欢欢喜喜的事情。应该用政治来做限制，应该用政治来做切割，这不但是不符合人性，那尤其是一种不智的一种作为，不管是我们台湾的蓝色八县市，那不管是中国大陆的这个当局用这样子的方式要来限制他们人民旅行的自由，我看只会适得其反。那云林县的这个观光的资源虽然没有大山大水但是呢，我们有很多乡村的这个亮点我们有很多这个社区营造农村再生的这些精致的一些旅游的行程呢，我们都欢迎各界的人士包括大陆的这些观光客人到我们云林。